讲我，你要去倒位啊？我会当做你的保镖。大毛啊，你这款呢会甲姑娘吓惊煞啦！我来。姑娘啊，你是要去倒位？我两个送你过去啦。先给蜗牛插一个真大条了后，蜗牛准备随花庆祝两年。大大妖怪光头白日之下，更加侵犯本姑娘看招。初时蜗牛推动法术，四周围地里甲下一个翅膀啊，甲两样一棒打死。但是无做啥物伤天害理的代志，请姑娘给阮一个改过的机会。只要恁讲会到做会到，以后追随本姑娘修行的脚步，替百姓降妖除魔，我着望开一面。是，全凭小姐的支持。